望庐山瀑布。自古以来，庐山就备受名人贤士的青睐。西汉时期，著名的历史学家司马迁就曾到庐山旅游，看到香炉峰被烟雾笼罩其间的美景，不禁陶醉忘归。而东晋的田园诗人陶渊明更是直接住到了庐山脚下，每天都能望着房子南边的庐山发呆，写下了采菊东篱下，悠然见南山这样恬淡的诗句。到了唐代，庐山的名气就更大了，孟浩然、白居易、张继、元稹等诗人纷纷来访并写诗留念。可描写庐山最成功的诗作却不是他们写的，而是诗仙李白的代表作《望庐山瀑布》。诗题名为《望庐山瀑布》，望原来写成这样，像一个人站在地上看月亮，本意就是向远处看。诗题的意思就是从远处看庐山瀑布。这天早上，李白早早的就来到了庐山脚下，抬眼一看，眼前的景色让李白大吃一惊，真是堪称日照香炉生紫烟呐。香炉指代的是香炉峰，紫烟指的是山顶的紫色云雾。香炉峰峰顶的白色水雾在清晨第一缕阳光的照射下竟变成了淡淡的紫色，显得神秘美丽。可这水雾又是从哪儿来的呢？李白侧耳一听，仿佛听见了哗哗的水声，他赶紧加快脚步，又转过了一座山峰，就发现了这水雾的来源竟是一道瀑布。李白开始遥看瀑布挂前川，川本来写成这样，表示流动的河水。李白从远处一看，那瀑布就像是被挂在山上的一条河流奔涌而下。激动的李白一路狂奔到了瀑布跟前，再次抬头仰望，惊得李白目瞪口呆，简直是飞流直下三千尺，疑是银河落九天呐。三千尺是用夸张的手法说明很高的意思，九天就是天的最高处。顺着瀑布向上望去，那湍急的水流沿着绝壁飞奔直下，好像有几千尺之高。瀑布的顶端被淡淡的水汽笼罩着，与天空混合在一起。李白恍惚中认为那很可能是银河从最高的天上飞落下来呢。描写庐山的诗歌有很多，唐代诗人徐凝也写过庐山瀑布，诗中有虚空落泉千仞直这样的句子，和李白的飞流直下三千尺非常相似。而李白之所以会取胜，就在于丰沛的情感。读者读到徐凝的诗作，领会的只是文字的含义，而一旦看到李白的诗作，则直接能领会到庐山的美景和李白陶醉的情感。这样力透纸背的情感可不是一般人能拥有的呀。日照香炉生紫烟，遥看瀑布挂前川，飞流直下三千尺，疑是银河落九天。